欢迎回到五七新闻网，我是徐俊相，带你挖真相。就是我们带您看到，在日本引发非常多讨论，在台湾也很多人关注的这则报道 ，NHK 刊出了一篇标题是“贫穷家庭的小孩一出生就结束了”。宪哥什么意思？贫穷家庭小孩一出生，人生就结束了。对，不是都告诉我们书中有颜如玉，书中有黄金屋，教你人生要奋勉，要更努力吗？没有错，俊相，书中自有颜如玉，书中自有黄金屋，那是清朝年代的代志啊。咱今嘛民国啊，无同款了。自从日本的经济学家大田研一他提出 M 型社会以后，这个社会就剩下两种人，一种叫做有钱，一种叫做没有钱。所以我们刚刚听到王永庆董事长劝勉像蔡董事长在这边，嘿，董事少年小蔡，你要认真读册，读册读个屁当署长。是，那个年代已经过去了，已经过去了。现在已经没有中产阶级了，所以社会上只有两种人，一种叫做有钱，一种叫做没钱。有钱没钱的差别在对，在投胎。当初咱拢目睭过喇叭，目睭去用着红笔刷，无你若敲敲敲王家的门，你现在就六十亿啊！你敲敲敲蔡家的门，你现在就四十亿啊！我们都没有一个富爸爸。你说要找对家庭投胎啊？对，你一出生你就已经定生死。所以咱过去当年有一句话讲：落土时第二名，嘛有一句话讲：莫怨太阳偏。安怎讲？因为咱大家拢混命莫怨天，你生出来就开始决定你好也阿善，这是日本 NHK 内底提出来的一个论调。这个论调贫富差距五倍而已。如果你出生在年收入1000万的日本的家庭里面，从小爸爸就带你去旅游，然后你就学很多的才艺。各位，我先帮大家换算一下，蔡总说1000万日币 ，NHK 我们也要换算币值，差不多2700万的代票，哈，270万呢，这个家庭内底哦，你若做伊的小 baby， 你生出来。爸爸妈妈就带你去出国，然后小孩子就学很多才艺，然后你就在很知名的小学，然后你就一路顺畅读到大学，读到硕士，读到博士。你出来的时候，你的年收入就有600万的日币，然后你就慢慢做，慢慢做，做到有一天，然后你退休的时候，你就住在一个豪华、很有 view 的那个景观的疗养院，到你死的时候还可以风风光光的。回到你的老家去。所以讲吼，我听了宪哥安尼讲吼，你若老头看背脊，你有个富爸爸、富妈妈出生就是粉红色这一条。对，吼，从出生一直到终老都有非常好妥适的照顾。是，好，另外一个，你可能赶快把酒过啦吧，去给的日币200万的家庭，200万台币才55万，是，哦，年收入50万，这个家庭落去吼，我讲细汉一项拢无。甲读国中、读高中的时候，你拢爱打工。啊，你若要读大学吼，你可能就爱学贷，所以真侪人拢无读大学，甚至就开始进入社会。进入社会，伊的年收入偌济，嘛是甲因爸爸同款，超225万尔。然后一辈子做，工艺无秃头，永远袂存钱。等甲伊食老的时阵，伊可能是孤老一生，伊可能没有后代，然后在这个整个难民营里面接受政府的那个。接济，在他生命最黄金的时候，对这两个字让我们觉得就你有感觉没害逃，没错啊，你是派遣工，是你是孤单老人，对啊，所以讲这种的命运就是在当初你伫天尾顶要投胎的时候，你就爱找注意啊，目睭必有金。咱即马咧笑日本人安尼对无？台湾嘛同款。真的吗？所以咱想着讲日本较有钱的这个社会，对不？对。种姓制度是咱滴讲印度呢，世袭贫富呢，对，居然出现在日本。对。台湾应该好一点吧？我跟你讲，只要有人的地方就有阶级，有人的地方就有阶级斗争，这个是全世界放之四海皆准的一支标准的一个地方。我们来看台湾上班族，上班族基本22K、25K、28K。所以咱做一个调查，讲咱们台湾的目前的上班族哦，唔是派遣工哦，我即马甲你讲的是真正有伫正常企业内底正常的正式员工，对，结果有62%的人，61.8%的人，伊一年的存款安尼上落，竟然伊的存款无到10万，就讲一个月欠无8000块。拼死拼活，库存内底无10万，难道是？安怎？十万块也无够开啊！十万块都无够一个保证金嘞，对吧？吼。另外，这个调查里，第50%的人，伊一个月存无10万，就是讲一年存无12万。有50%的人，57%的人存无12万。这些人，你讲要叫伊安怎生活？所以讲这两个图，你就看到一个状况：
你刚说日本的贫富事情，台湾比日本严重啊。对啊，所以讲七啊笑八啊呢，咱咧笑人日本，其实咱家己的比伊较严重。所以 NHK 的报道若属实的话，咱是来讲欢乐，这样子的家庭，孩子出来竞争力晚一步，受教育、找工作到终老，通通活在刚刚下面那个蓝色忧郁的条线、啊。所以有钱的人，他一辈子都可以吃喝玩乐、对拉撒睡；没有钱的人，一辈子只有流血流汗。又流泪，所以穷人变成世袭啊！你开始落土的时候，就讲你是善良人，你就是善鬼啦。这时善鬼要翻身呐、啊，大家嘛想要翻身嘛？啊，怎么翻身？哎，当然就来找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方法。这两天咱看哈、哦，那个德山，德山的水沙连呐、啊，德山的指南宫竟然一天之内差不多涌入20,000多人在排队，哦，排多少？排8公里呢！因是要创啥？因是要来领钱无？各位，你甲看，你看伊迄个乡村小道弯弯弯绕绕，哎，遐毋是要紧呢？对，伫咧排队呢。排队要领钱无？钱无是？因为今年羊年，所以指南宫他就花钱母，钱母就讲你等于你钱吼，甲藏咧先吼，啊，伊会变生钱啊囝出来。钱生钱就对啦。因为人两卡钱四卡嘛，你用人肉钱较好嘛，那会当钱生钱无较紧，所以这吼。心明真灵感啊！那会当摕到伊的钱无？哦，你今年就无问题啊！大家直直排，直直排，直直排。有一个中华来的欧巴桑，排7天排到，欢喜个，目屎用要流出来。讲欧巴桑，啊，你袂感觉安尼足艰苦的7天排到这个钱无？伊讲我哪当摕到？我至少感觉讲，我今年已经有希望啊！哦，那是讲指南宫哦，那才是财神爷庙嘛。对，财神爷庙专台湾满满是，是这间庙宇到底是安怎兴旺到这行？对，啊，咱讲吼，新明星地主景，一方面就专性，大家讲哦，这个庙作兴的嘛。第二，就这个庙的行销也好啦，伊的过去的灵感，吼、哦，迄、那个故事，互人听入耳。其实吼、哦，伊甲十只猪有关的。哦，指南宫今仔日香火鼎盛，跟小猪有关啊。听讲讲，伫民国50年的时阵，伫庙里有一对翁仔某，吼，有那善家用要躲火，有那善家鬼用要拖的，结果有一天。唔，那干那无钱尔，囡仔都感冒，都破病，啊，两个翁仔某伫遐吼，真正怨天叫天天未应，叫地地无声，唔知要安怎。啊，你别。迄暝，两个翁仔某同时去梦到有一个白发苍苍的老人来甲讲，啊，伊讲。两个阿嬷虽然困，啊，拢梦到同款的梦。嘿，咱讲同床异梦，这是即摆现代的，对不對？对对啊，就三年未婚啊嘛吼，因唔是啦，伊是同床同梦哦。太玄了吧？对哦，太玄啦。结果吼，因梦到了，第二天起来讲，哎、欸，好，我昨暝梦到啥？因某嘛讲，因讲一个同款。哦，迄、那个老人家讲，讲你唔免烦恼，你吼伫恁离家较远超公里外啊吼，你去共买猪仔羹当。什么老人？什么老人？一个白发苍苍的老人，拿一个乖啊。来个指点，哦，哎，伊讲吼，恁免烦恼，哦，你只要呐拍拼、困欠，咱人生一定有希望的。哦，啊，你伫恁兜较起遐吼，公里外遐吼，你去共买猪仔羹当来饲，安尼就会当改善着你的生活。啊，我都瘦甲过袂去，搁要开钱买猪仔羹。啊，无多，两阿伯迄阵都无煲啊嘛吼，无煲当然就是安尼啊嘛，就是将当作白虎汤来用啊。两阿伯就行，哎，一个公里外遐。有一个人真正因的猪母长生，迄个超两礼拜前生10只猪仔囝出来，结果猪母难产过身去啊，已经死去啊。迄十只猪仔囝吼嗷嗷待哺，咱讲吼，迄猪母吼皮皮尊，猪仔囝唔食粉，迄猪仔囝一只只安尼3:8那皮皮尊啦，嘿啦。啊伊讲，因某讲啊，当即个猪仔囝看起来用要饲袂活，这是要创啥？但是因阿公话紧，既然咱两个人拢做同款的面盲，我相信迄是神明来甲咱托梦的，所以咱即十只猪仔囝甲买转来。因某讲啊，咱无钱吼，啊你甲讲无，你我甲抬一下介绍咧。伊就甲主人家讲，哎，啊这十只猪仔囝看到安尼3:8的甲饲的活，无你嘛算一下较俗一个。主人家嘛想讲，因阿十只要来饲的活，对无？到有人个念头来买新纸，同我卖伊啊啦。伊讲，但是我一个要求，俗俗的卖你会使，十只爱装买。我都十只拢买断个，俗俗个买断个，买断个想讲，再清清菜菜，迄新明指点，唔系真诶假，就凊彩用喷落食，剁一挂番薯好好食，哎。奇迹出现，怎么啦？吼、哦，迄底下呢，一缸一缸大啦，饲无4个月，底下已经大到100多斤啊！咱过去的底下拢102斤、103斤，就叫人来抓底下啦。饲到6个月，迄底下拢103斤，长好未？十只一个买去，吼、哦，一笔钱入来啊！一笔钱入来啊！哦，伊阵就想讲，哎、欸，
安尼即个老人甲咱指点即个吼，一定唔是普通人。伊都想看卖，迄阵伊都有甲你讲啥？有无？讲啥无？讲你若感觉有一天有需要的时，你来德卡老家找我。吼、哦，两阿母第二天问问讲，到底对啊？对德卡老家是得对啊？知啊，伫苗栗拢问无啊？忽然间有一天去问到一个南投的人，去苗栗去问到讲，啊，德卡老家就是阮德山遐啦。你都来阮遐地找就对啊。那是有影无影？哇！啊，两阿母都找一天休困，从去遐找啊，直直找到几点钟的找拢无。德卡老家咧找老家，要找迄老人要对找啊。看到一个土地公庙啊，想讲无在遮小休困一下，脚要酸死。因某向看到讲迄土地公的神像，啊对啊啊，就是迄面。迄个就是这个，哦，甲咱通房的啊。你讲五手白白长长，啊，摕一个拐啊，迄个。对啊，就是伊甲咱通房的啊。哦，多伫个指南宫遐啦，伫遐休困。哎呦，这灵巧。哎，今嘛知影，迄个时阵民国五十年，指南宫伊就讲，你会使来借钱无？会使借200块。所以因翁仔某就甲跋杯，一个跋咧，马上上杯，因为伊甲托梦啊，叫伊讲有代志来找伊啊，结果就借200块。迄200块一个借转来，当作钱无。好，开始做生意，安怎做？凊彩做做趁钱，迄年趁足济啦，趁足济。咱一般来讲吼，咱老百姓啊，趁钱拢嘛会去还愿嘛，还愿嘛。对，一个行就可能唔是200块哦，有诶还2000哦，有诶行20000哦。看你趁愈济，行愈济，啊，这个故事慢慢啊流传起来。传传性，大家拢想讲，哇，这个庙遮灵感，无我嘛来个借钱转来，尾啊200块变300，即卖600块。你若第一个想要拨咧600块，第二个想要拨咧因拨500块，大家直直拨。所以过年拢有去拜咧去借钱。除了借钱以外，每一年伊拢会发一个钱帽，另外一种个钱帽互你摕转。这钱帽会使藏到你个财位。啊，其实吼，我嘛爱甲咱所有个观众朋友讲，如果你若离了较远，无用去拜迄个8公里个，其实你若过年暝，你用一个碗公用个阴阳水八分啊，藏一寡钱吼，藏六个呀，八个钱都遐啊，初甲初五过开，遐就是变钱帽啊。啊，你水甲倒掉，迄个钱帽藏到你个迄个咱个迄个存钱筒啊，还是藏到咱个迄个财位遐吼。啊，你辛苦脑迄个人家拢甲落个，安尼你着钱帽，你羊年吼一定会大赚钱，大家一定拢会大富贵。好，我们听到了这一对夫妻最早这对夫妻。发迹的传奇，但讲到发迹呢，赵怀要来告诉大家，原来放眼国内各大富豪，这么多富豪，其实真的其中不少人，他们的发迹，他们的企业或多或少还都跟家庙有关系。这些庙的背后，倒不是看它的规模大或小，其实都有不为人知的传奇啊。其实不止市井小民要排7天，排8公里去求那个发财金，对，就连很多现在已经家财万贯的大老板，对，遇到很多状况的时候，他也不是问身边的智囊团，因为很多事情层次要拉高，神明才能帮你解决，是吗？所以很多大老板都有他很虔诚的信仰。我们来看哦，像我们的郭台铭郭董，他在板桥慈幼宫，他是拜关公的，对。那我们看施正荣，他是鹿港的城隍庙拜城隍爷。那叶国一在这个三重很特别的洪圣宫，在一个大楼的顶楼拜妈祖。玲珑山呢，他在芦洲的永联寺是观音大士。那蔡衍明蔡董，他是石门的18王公庙，当然就是拜18王公。其中最特别的，我觉得当属这个最近跟大巨蛋牵连声哈很红的赵腾雄赵董，他在苗栗后龙拜一个温柔妈的庙。这个温柔妈，我们好像很少听过这样的神明哎。对，温柔妈是什么样的神明？还有这张照片，我们可以看到赵董后面这个庙啊，你看起来没大间呢。对，你看大家都气宇轩扬的大庙，这一间大概才50公分高，而且是用那种红砖头砌起来的。对，哎，俊相，这是我们赵董第一间建筑作品。哦，起厝起到规山坪的赵董，第一间建筑作品是一间庙。对，你知道在这个苗栗后龙啊，这个文牛妈啊非常有名。其实后龙当地的村民都知道说，哎，他们都会在什么梦中会梦到说有一个很温柔的日本女子会入梦来对他们微笑。那当年呢，赵董事长小时候还很小，家里面还蛮穷的，是。可他也注意到，哎，家门口附近啊有一个石堆，就几个石头堆起来而已。放了一个香炉，对，3不5时会有人来这边拜拜，他就觉得很奇怪，拜什么呢？对，为什么只是那么简陋的一个场所？对，后来他才从那种乡里，就是邻居之间告诉他说，哦，就是这个温柔妈会常常入梦。哎，所以奇怪，赵董事长小时候就常常也梦到喽。
在他17岁那一年，有一天这个温柔妈突然入梦跟他讲说：“阿雄啊，我希望你帮我把这个石堆可不可以改建一下，变成一个比较好看一点的庙。”所以赵成雄董事长他也梦见了温柔妈。对，然后赵董事长醒来就：“哎呀，怎么会有这样的托梦？”他觉得不能怠慢。他有请他做一些事，哎，对他觉得不能怠慢。可是你知道吗？他们家很穷。他初中毕业就到那种工地去当水泥工，你工作17岁而已呢？对，然后哪来的钱？可是他谨记在心哦，就趁每天那种收工的时候，到处去捡人家已经用剩不要的红砖头，是默默的搬回家，而且省吃俭用，好几顿的饭他都不敢吃，把钱省下来去买好的水泥，就这样一砖一瓦，赵董事长亲手把这间庙这样子盖起来，小小一间，说也奇怪哦。盖好之后就有一些奇异的事情发生。什么事？因为赵董事长当年他就觉得在苗栗后龙真的这样一辈子当水泥工吗？他有建筑的兴趣，他就恳请父亲说：“我能不能北上，让我去台北创业？”对，父亲怎么样也不肯。可是说奇怪，盖好之后父亲突然就说：“好啦，我觉得你就去台北，啊，我就赞助你一点钱。”哎，不止同意，还给他一些旅费。对，这件事情所有的阻碍就迎刃而解。迎刃而解。然后就在这个时候呢，赵成雄就梦到这个温柔妈又给他入梦，跟他讲说：“你到台北啊，记得要拿你走你最专长的，就是建筑基础，不要忘记这件事情。”所以董事长到台北之后，果然他就走这个营建业，哎，果然就一帆风顺哦。他就一直觉得说是这个温柔妈在保佑他，虽然现在苗栗后龙。董事长早就已经家人也都没有住在那里，是那个古厝还留着，他还是会派人哦，每天去给这个温柔妈上香哦。这也是很奇怪，据旁边的邻里说，只要有人来上香，赵家的庭院就会飘出一股香味，好像神明一直都在那边看守着他们。所以我们刚刚听到了大老板之一，我们看到赵成雄董事长，其实不止他，宏基的创办人施正荣施董，哎，他跟城隍爷也有非常深的缘分哦。施董我们一般知道他是拜地母，他也在埔里盖了一间很大的地母庙。对，可是当年啊，这个城隍爷有帮施董啊，就是度过一个非常艰难，甚至宏基当时快要倒闭的难关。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如果没有当年的城隍爷来庇佑，可能就没有后来的宏基了。而且施董也把这件事写在书里面，证实所言不虚。那是民国73年的时候，宏基创立还没多久。是，有一天啊，整车的 IC 晶片被人家偷了。你知道当时在半导体在竹科很多小偷会去偷，为什么？当时的 IC 很贵，不像现在量产的那么大量，当时的黄金一颗跟 IC 一颗比起来是 IC 比较贵，同样体积同样重量的话，一颗黄金比一颗 IC 比黄金还要贵耶。但是他还偷了一整车的 IC、啊、一整车是多少颗你知道吗？整车的 IC 有70万颗，价值4000万台币。哇，那是一座金山耶，70万颗，4000万台币，这下怎么办呢？这时候就回到了故里，到鹿港的城隍爷面前去宝贝。城隍爷怎么说？给了4句签诗，居然说也奇怪，居然给找回来了。那是什么样的一个曲折过程？不要走开。